我民国几十年弃敌万里，养军阀，统一万子民，岁入600万。不割地，自己让；不赔款，日本抢；不投降，搞媾和；不纳贡，养藩王。丢东北，失华北；租旅顺，借大连；失中原，丧江南；送海关，扔主权。既无大国之崛起，又无小民之尊严。民国言论自由，文理为何死街头？民国文人风骨，胡适为何当舔狗？民国教育发达，90%国民是文盲。民国风情万种，壮丁到老难归乡。东洋倭寇行无忌，百万伪军逞凶狂。日记治国全如梦，地图开疆枕荒凉。外滩夜夜歌舞闹，校长日日炒股忙。前方吃锦食如山，后方锦吃胭脂香。嫡系西夷成新日，民团土匪还乡忙。五子登科搞接收，灵府杀妻安无恙。白毛女钻山洞，率军阀抢婆娘。沈崇案件尚未完，景明楼上洋人狂。在位20年，朕只看江浙，北望3000里，极乐为淮阳。宁赠友邦日本，不与家农米粮。汉奸国党最多，降将凯神最强。民国不称臣，主权送给美国人。民国不和亲，买办地主通联姻。民国不纳贡，抗战仍在还耕款。民国不割地，坐看满洲伪皇帝。民国天子守国门，国耻918，不派兵卒。民国君王死社稷，凯申逃南京，三次迁都。民国一统西东，良民脑袋当军功。民国小民尊严，茅草过活人欢种。民国光复华夏，税重前清豪几倍。民国伟大正义，抗日已数成昌绩。民国立纲沉寂，腐败成风，敲骨稀碎。民国救济思民，啃白土嚼树根，饿殍人吃人。民国黄金10年，肥买半幅地主，钞票成天地银行。民国中华海棠，丢东北弃外蒙，无从谈起临海疆。千言万语一句话，好的都是民国的，坏的全是成王败寇。连五星上将麦克阿瑟都这样评论，要不是共产党，我本应能做中日双料天皇。民国如何演绎风华绝代？欢迎收看大型纪录片民国风华，持续为您播出。